老骥伏枥，志在千里。大家好，我是老胡。今天是2022年12月16号，星期五，现在是北京时间12点13分。当上证指数从3034点涨到3200点附近的时候，时间大概是在12月初。当时我一直强调，12月份的话，并不是没有风险的，而风险最主要集中在前期涨幅比较大的板块以及个股上面。那么其实我们会发现个问题，前期涨幅比较大的一些板块和个股，无非就是传统蓝筹板块，因为3034点到3200点这一段的上涨，科技新能源基本上是没怎么涨的，而且还有大部分的板块包括个股的话都处于下跌。那么其实这段时间啊，我对新能源科技板块基本上是没怎么去提的。为什么？因为当时风格上面的话是转移到了传统蓝筹板块上面，而传统蓝筹板块的话，我讲的最多的，包括每次晚间视频里面一直在强调某某一些板块不要去追高了，他们会存在很大的风险。而10月份的话，我给的一个交易的建议是，涨上去的个股要舍得卖，不要追高；跌下来的个股要敢于逢跌低吸，因为12月份下旬的话，仍然存在补涨的可能性。那么现在市场可以说是一片狼藉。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到目前为止，涨得比较好的、具有持续性的，像白酒，包括医药这两个板块，最近的话，短线是比较强的。但是这几天的视频当中，我也一直在强调，白酒和医药别去追了。如果这个位置你再去追的话，那么就很容易会出现像房地产追在一个尖尖的位置，后面的话你又要经历一波调整的折磨。包括像基建也是一样啊，基建涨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一直强调别去追了，要不然的话，后面的话也会要面临一波调整。而一些传统蓝筹板块的话，也是按照我前面所讲到的，都出现了一波调整。那么现在的话，很多一些朋友说，为什么我在11月份的时候一直强调新能源科技，到12月份的话很少提醒他们？原因就是现在的风格，从最开始蓝筹传统板块那个时候开始，就不适合提醒他们的机会，因为他们根本就没有机会。截止到现在为止，他们有没有机会？也没有机会。就像前面我一直强调的半导体，尽管它受到一些利好的刺激，出现了上涨，但是我强调最多的就是这个位置先观望，目前还并不是一个成熟的买点。那么这短线这几天，我们知道半导体的话，上蹦下跳，昨天还好好的，今天又下跌了。今天的话反而跌破了下方的这根趋势线，三角形已经开始向下往下跌破了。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就更不能买了，对不对？它一旦向下破位的话，就意味着这个位置很有可能会加速下跌。当然，这只是一个理论的预期。包括锂电池，锂电池昨天上涨的时候，我也告诉大家，这个地方先观望一下，因为昨天的上涨没有放量，后面的话就不排除可能会再次跌下来。但如果放量的话，那么这个位置短线就不排除可能会有一定持续性的上涨。但到今天为止，我们会发现我所强调的一些追高的板块都跌了，强调的目前一些观望的板块，到目前为止，你买了你会难受，你不买的话，它又时常会给你一些诱惑。所以现在指数分析是有必要的，板块方面的一些讲解，包括一些板块的风险的提醒，你一定要注意，尤其是医药和白酒，看起来他们现在比较强，但是后面的话肯定会有一次挖坑的动作。如果你在这个位置，你仍然执意固执的去选择
你所认为的16889里面的一些强势的品种，那么我告诉你，后面的话它们跌起来的话，至少要向下要跌20%的幅度。那么你现在没有按照我所提醒的，在这个位置选择观望，如果你现在仍然持有这2个板块当中的标的，有利润了，你不舍得去卖，那么今后的话只能竹篮打水一场空，大概率就是做一个过山车啊。可能现在大家看到医药和白酒比较强啊，你们认为啊这2个板块就是因为强，所以啊才具备买入的条件。正因为强，所以现在啊没有达到卖出的这种条件。但是我告诉大家，这个地方，第一不要去追，第二有持有的逐步离场。那么这是今天啊午间视频开头啊需要讲的一个重点。那么对于上证指数，目前所处的位置啊比较尴尬了啊。其实我一直强调啊，上证指数已经处于一个敏感的时空位置。那么今天的话，上证指数采取低开的方式啊，回补了下方的数字缺口。回补下方数字缺口的话，早盘是有过一波快速的上攻，但是很可惜啊，抵达到了5日均线的位置，并没有突破。所以下午的话，咱们一定要关注5日均线能不能收复站稳，因为5日均线站稳是判定短线止跌的一个条件之一。而市场如果仍然处于5日均线之下，只能说明短线低点并没有确认，后面的话仍然有可能会维持弱势的格局。那么向下的话，咱们一定要关注啊2885点到3034点啊这根趋势线的支撑，这根趋势线啊基本上也是落在了5周均线这个位置。5周均线啊这个位置的话，包括刚刚所讲到的这根趋势线啊是不能跌破的，因为5周均线的话，这个位置啊也是20周均线以及250周均线所处的位置。如果这个位置跌破的话，就说明从3226点这个位置的调整，就不仅仅是一个震荡洗盘了，它有可能是一个某一个级别里面的一个主跌浪。那么那个时候的话，咱们就不能对市场有任何的幻想之心，该止损止盈的时候绝对不能含糊，一定要执行到位。而目前在市场没有跌破5周均线以及2885点和3034点这根趋势线之前，我们现在的话还是不能逃顶的。为什么？因为市场的话已经抵达到了时间窗口，今天的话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转折点。我们先观察这个位置能不能出现转折再一次上攻。如果这个位置成功转折上攻的话，那么今后咱们也得选择利用这一波上攻也要逃顶的，这是其一。其二的话，如果市场的话在这个位置它没有出现向上的攻击，而是选择向下跌破5周均线以及下方的这根趋势线，那么我们也需要被动去逃顶。虽然这一次逃顶可能像很多股友说的，如果真正跌破5周均线，跌破下方的这根趋势线这个位置再选择去逃顶卖出的话，那么为什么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们不卖呢？对不对？那我想问大家这个位置的时候有多少个人知道这个位置是顶部呢？对不对？我们不能站在现在这个位置去看以前，如果是我每次的交易都是以这种马后炮的思维去看待以前的交易的话，那么都是错的。所以我觉得现在的话，咱们一定要站在现在看未来，对吧？我们的未来应该怎么交易我们的未来就是以5周均线以及下方的趋势线作为持股线，跌破了就止损止盈。关于这一点我是一再强调的。而没跌破之前的话，咱们先乐观的去看待市场有没有向上的一次反抽有没有向上的一次上攻，有的话
咱们肯定希望什么？肯定希望有这波上攻，因为有这波上攻的话，这里逃顶的话总比这里逃顶的话总比在这个位置逃顶要更强一些，对不对？是吧？但如果我们在5周均线没有跌破之前，你就选择在这个位置止损止盈的话，那么我觉得这样的交易也有点太过于草率了，对吧？难道市场在这个位置不能往上走吗？往上走也是有概率的，对不对？更何况现在的话，目前指数距离5周均线包括下方的趋势线已经非常非常近了，这就说明我们完全可以在这里可以以小博大，即便它后面跌破5周均线的话，咱们也可以将利润的损耗降低到最低，降风险也可以降低到最小。不管市场后面怎么走目前的交易策略的话已经讲得非常非常清楚，大家只需要按照目前的交易策略去执行就行了。后面大盘怎么走，咱们边走边看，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就这么简单啊。好的午间的视频就讲到这里希望大家看完视频用力的给视频点个赞，记得转发、收藏、分享，感谢大家收看，咱们收盘视频不见不散。